一个青花的前卵，口径有13.2公分，高度有4.5公分。那青花的花的一个飞鹤，祥云，江崖，山崖海角，山崖海浪，江崖，祥云，还有蝙蝠，那是蝙蝠，个人认为是雍正的。它这个料呢，你看。不是著名要来的，浅有点仿那个成化的意思在那里，一个鹿，一个亭山亭，一个鹿啊，一对鹿，一公的一个母的鹿，足还是鹿，那里是还是鹿。一对鹿，蝙蝠，福禄寿翁，这个是啊，竹子代表长寿，福禄寿，双款，锦皮亮肉，这不是康熙了，我看这个。底足有8.多9公分，我看那个画的路，肥鹿长寿之意，福寿无边，福寿无边，因为它们是前马。